留着清朝的辫子，你还能想起来是哪一个吗？一会儿啊，这枪一响，你就跟。
着洋人屁股后边跑就成了。我就跟着洋人屁股后头跑、我就跟着洋人屁股后头。哎，王爷、您看我跟哪个洋人屁股后头？哎，咱们好比啊，洋人就在这儿，这儿啊，这儿可没洋人。我说好比洋人就站在这儿。哎，这没有啊，怎么比啊？我说是好比，没法比。那就别比了，不比更好了。看见我了没有？看见王爷您了。我现在好比洋人。哦，您现在好比洋人。哎，你跟着我跑，我就跟着您屁股后头跑。对，那您别老指这儿啊。我指这怎么了？那不成屁股了吗？我就指，那您就是了，王爷。那您是好，哎，跟着您好，哎，抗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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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抗击道歉，哎，什么道歉？到哪门子歉呢？这叫给杨大人个面子，给他们，哎，是什么叫面子？是脸面，脸面啊，这玩意儿能给他吗？怎么不能啊？我把我这黄脸蛋子给他贴他那白脸上，他不成二皮脸了吗？你想跟我犯皮呢？你怎么没跟您犯皮？这不跟您这装傻呢？什么？我真傻啊，真傻、赶快道歉，王爷啊！要道歉也得他先跟咱们道歉。为什么？你想啊，那八国联军在北京干过什么好事儿？他们到现在他把咱们地也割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这事是你管的吗？再说了，那也不叫割，那叫租，用租，租，懂吗？懂啊，就是他租咱们家地啊，那咱就是地主了。他们家是佃户。哎，可谁见过有这么跟主子横的佃户啊？哎，王爷，我实在不知道您哪壶开呀、就你这壶不开。我这壶开着呢。开什么开？我让你跑快了，慢些了道歉，你总不会吗？我这王爷，我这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你实在不行啊，啊，你就跟人家笑笑总可以了吧？我笑笑啊，傻笑一下。这傻笑一下、就那行啊。行，来试试。哎，抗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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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抗美，抗美，笑，哎，笑，笑，我说这笑者的吗？你哭还难看，王爷，你笑要有礼貌吗？啊，还得有礼貌。哎呦哎呦。哎呦，你肚子疼啊？您捂着肚子呢不是？你想真哭你就不能扬。哎啊，你当洋人，我当洋人，我来当邮差。您怎么能当邮差？我让你看看我是怎么陪他们玩的。别，您不能当邮差呀、怎么了？那邮差是下人啊。您看我们见谁都得叫爷，走哪儿去奴才给爷请安了，您能说这话吗？这有什么呀，奴才给爷，奴才应该怎么着？您看我每天怎么跟您请安呢？您看您后头看着这儿，咱一见人都是，哎呦，哎，奴才给爷请安了。奴才给爷请安了。哎，起来吧。哎，你小子占我的便宜。哎，我是洋的爷不是吗？哦，好，洋人，你个假洋人。我看看你这个假洋人。哎，王爷啊，我这洋人可横。我要看看你能多横。哎，我这洋人可不大讲理。八国联军来北京的时候他有讲理的吗？哎，君子一言驷马难追。咱们走着走着。抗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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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超过你了。哎，我慢下来。哎，看见我笑了吗？哎，
见后槽牙了，倒是。哎，再给杨大爷小开一点，三岁口，你才三岁口呢。你说这怎么跟杨大爷说话呢？嗯，好好好 ，I'm sorry， 三三，你才骚呢。你踢我，你敢骂我娘呀？啊，踢我两脚了，我这还第三脚。我先留着还不行吗？我谅你也不敢给我踢出来。恩事吗？嘿，你娘的，你踢我，你怎么着？你拽我的辫子干？你不是说要陪洋人玩好吗？疼死我了！这八国联军进北京的时候，没少玩咱们老百姓的辫子。哎呀，您倒给杨大爷笑一个呀！哎呀，你给笑一个！哎呀，比哭还难看呢、啊，这脸呐！你小子，反了你了！我揍你！你敢？我怎么？我是洋人！我哎呦哎呦哎！花爷，花爷，打枪呢！啊，这就是说开始了，花爷。怎么洋人一个个全跑了？赶快给我追！得令嘞！好，小的追上一个。王爷，我又追上一个。王爷，今儿咱得把中国人丢的面子给争回来。明儿咱再把丢出去的土地、割出去的土地也给要回来。我就不信没有英雄在世，早晚有一天关公关羽常会以青龙偃月刀。嘿，到那时候我看他们谁还敢随便提咱们、打咱们、欺负咱们中国人。好，老少爷们们，前面还有一个洋人，我追还是不追？追，追，听你们的了。啊！哎，好，第一名。啊！哎，这我怎么交代呀？启禀王爷啊，小的我拿了个第一名。什么？第一呀、啊？我怎么就没看见呢？您怎么能看不见呢？您看这满台的洋人都站起来冲咱喊呢。他们喊什么？都喊什么？喊什么 OK 呀、啊、OK， 这就是说咱们跑了第一，他们也没生气。要不怎么说咱中国人得挺直了腰板当人呢。好嘞，二傻，那么赶回北京找老娘们儿。我傻没听见。咱们找老佛爷领傻。走着，我说二傻呀，哎，人家都冲着你 OK 呢、哎、就你走先了。哎，别介，您走先了，你走先了，您先走。你快走吧，你奴才就不客气了。我是二傻啊，你会慢呢？你以为我真傻呀？啊，合着我傻呀？哎，这您自己说的。